民进党的党主席明年一月要来进行补选，现任的副总统赖清德这是唯一一位的候选人，伊嘛正式启动向党员报告的进行发表会，第一站就对赖清德的故乡新北市来出发。真可惜，在1991选举的时阵啊，咱民进党遭受空前的失败啊。身为民进党的一分子，当时我那是执政团队的一员，我无法度通提下责任，所以我决定要出来参选民主进步党的党主席。就算讲天气寒冷，罗清定第一张向党员报告进行发表会，现场也是来了上千名热情党员。罗清定讲，伊这次参选都是要甲大家团结做伙，重新赢回来人民对民进党的信赖。兴奋甲大家报告这场的选举，我的看法那亲像探空中的金丝雀。人民伫这场的选举内底，用选票向执政的民进党发出警告的信号。如果咱已读不回啊，现在还阁毋是上大的危机啦。上大的危机必然是伫后壁。赖清德表示，伊认为这次高雄的选举是空气中的金丝雀。人民用选票甲民进党讲，若是民进党继续无要无紧，更大的危机将伫后边。伊认为民进党应该要诚实面对党内不足，包括这半党内论文抄袭、民进党员有黑道背景、无接触基层、无听见人民的声音等等，真侪真侪事件。咱有爱诚实面对民进党的不足以及错误，是毋是论文抄袭的代志、事件，或者是民进党的党工之内底有黑金背景的事件，甚至伫网络过一或者是不及的问题，也是头拄啊，咱所讲的无够深入基层，无法度听到人民的声音，所以事情无法度得到民众的支持，或者是真济攻击，咱无法度第一时间做出妥当的说明甲反应。赖清德阁表示，伊当选党主席了后有四个目标，亲像是带着民进党的公职人员负起责任，让大家恢复对民进党的信赖等等。针对党员抱怨基层的声音无法度传达到党中央，伊讲未来将会伫全国各地举办党员座谈会，让大家拢有机会来发表意见，伊也会收集基层党员的建议，来做未来检讨依据。记者林杰新北市采访报道。